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讲一个小男孩买了一套装有人工智能的玩具，没想到他们几天的时间便超越人类智慧，开始向人类发起进攻的科幻故事。咱们的男主艾伦家里有一个玩具商店，他从小就喜欢那种高智商打打杀杀的玩具，可父亲却相信玩具就应该是没有智慧的。这天艾伦瞒着父亲买了一套还未上市的智能玩具，他们看上去很简单，一方是拥有全副武装的突击队，另一方则是原始的兽人。一开始艾伦以为这些玩具只是装了简单的语音系统，可以和主人说几句设定好的话。回家之后，艾伦发现自己的背包里竟然躲了一只兽人，艾伦也没在意，于是对着兽人讲话。没想到这个兽人竟然拥有语音学习系统，可以迅速学习人类的语言，艾伦简直是被他吓坏了。与此同时，玩具店的战士玩具就更加的变态了，他们在白天竟然装出一副人畜无害的样子，见到四下无人便自己撕毁包装跑了出来。这个平头哥就是他们的将军，其他的玩偶一声召唤纷纷开始集结，组成了魔军兵团。他们的目标就是寻找并且进攻兽人。这边兽人趁着艾伦睡着，竟然学会了玩电脑，而且从网页上浏览了人类的发展历史和人类文明，这才知道自己的原型是属于高干一族。幸好兽人是守护主人的角色，他认定自己的主人就是艾伦，还告诉艾伦魔军兵团将进攻人类。艾伦一开始也没有当回事。第二天早上，当艾伦回到玩具店时，发现所有玩具都被军队毁灭，可见他们并不是闹着玩的。艾伦本想去联系玩具公司，可途中遇到将军带着士兵不要命的阻截。这些玩具别看着小个头，他们分工明确，有医务兵负责重组士兵，还能模仿人类的战略战术，进化速度简直无敌。兽人为了保护艾伦开始寻找自己的战友，可被早已埋伏的魔军兵团绑架。艾伦想去救兽人，发现这些家伙竟然还学会了使用人类的工具当成武器攻击人类，这要是假以时日，绝对能统治地球了。进攻失败之后，他们还知道在仓库学着汽车的架构制造出小型的战车。兽人要艾伦帮助寻找其他的兽人，当找到他们时，艾伦傻眼了，发现这些兽人根本就是卖萌的，没任何的战斗力，不是长得奇形怪状，就是喜欢学习人类的娱乐项目，看电影啥的，一看就上瘾。而这边将军带领着士兵花了一夜的时间，已经将射钉枪和电击改装成了战车。他们还知道偷偷在水里下安眠药，一场悄无声息的战争也即将开始。他们第一个绑架的是艾伦傻白甜的姐姐。玩具绑架人类，这简直是要逆天的节奏。不光如此，他们还一路追杀逃亡的艾伦。父亲知道玩具邪恶的一面之后，紧急叫来了玩具设计者，只是这些玩具工程师完全就没经过测试就把玩具放出来预售，他们也不知道如何才能终止这些已经成精的玩具，只能躲在房间里等待着军队进攻。这些小人用瓦斯罐加上射钉枪，分分钟就能把房子给毁了，烟花都能当作精准的火箭弹。眼看着一群人都要被玩具给绑架，工程师突然想起来，玩具的芯片有一个致命的弱点，就是不能遭受强辐射。兽人愿意用自己的生命去引爆电力系统，从而产生电磁波摧毁芯片。高干族派出所有兽人朝着附近的变压器进发，无数被激活的魔军兵团也开始围剿兽人的计划。故事最后，工程师利用电气短路将变压器给弄爆炸，随着电磁波辐射，所有小玩具的芯片都开始瘫痪，一场小灾难也终于结束了。这是一部十多年前的灾难科幻电影，当初还算是比较前卫的科幻之作，对玩具和定格动画感兴趣的朋友一定不要错过。看完小编都想拿着玩具拍电影了。每天不巧电影，欢迎大家关注西瓜看电影。本次作品来源科幻电影《精兵总动员》。